OK， 首先我们会拿这一个奖呢，因为这一个奖它是亚太奖，所以我们一定要拿这个奖。当这个奖会给我们得到一个很大的这个认可，因为接下来我们希望我们 Mr. Gampong 我们的产品会带到外国出去，就不止在马来西亚会看到我们的这个产品，可以在外国都会看见我们的这个产品，所以我们必须先把这个亚太奖先拿下来。